哎，那是设置门架自动扣款。拿时事讽刺相声瓦舍的贺岁影片，有够酸。马拉车，哎，车拉马，哎，人骑马，马骑人，哎，什么？只要有马，就必须要向光明顶申请一张小贴纸。名字叫做姨太太。姨太太就是 E-Tech， 但在相声的故事里，姨太太有像 E-Tech 错误百出吗？哦，非常精准啊！哦，是，少林72，哦，武当64，嗯，华山88，哎，华山88，哎，华山88，哎，华山八。等一下，你怎么一直重复啊？华山88这匹马太靠中线了啊！跑过去计费，对面也看见它，重复扣款了。最近最常听见的四个字，让满场的观众捧腹大笑。崆峒派才冤枉呢！哟，一匹马受伤了，放在担架上，前面一匹马拉着他走，前面那匹马跟躺着那匹马都扣款了。不能跑的马都被扣款了，就像没上国道的车也被扣款。结合时事，扣人心弦，透过相声，小老百姓一吐怨气，也笑得开心。过去算两，咱大年初一的福。